大家好，我是易公子。古往今来描写端午佳节的诗句有很多，比如好酒沉醉愁佳节，十分酒一分歌，再比如碧艾香圃处处忙，谁家儿共女庆端阳。2000多年的端午佳节，我们留下了悠久的习俗，同时也留下了浪漫的诗意。当然我前面说的都不重要啊，最重要的是最后一句，6月2号河南卫视2022端午奇妙游，我们一起共同来聊一聊端午节。